一个是像这张500万的支出，2023年7月就开了发票，这一张完全没有报到监察院的申报系统。黄珊珊再度上阵，有备而来，翻出发票放大解说，就是要证明柯文哲大选政治现金的花用确有其事。之前金额对不起来，不是福报，都是会计师的错。但我们善后小组清查完毕之后，有单据却漏报又短报的金额，加起来是1937万5409元，这两个金额几乎是相近的，所以金额相近，没有任何一笔钱是被挪用或者是不见。不过备版中一张金额100万元由木可公司开出的影音制作费发票引人注目，细看日期2024年8月19号，也就是政治现金案爆发后才开出的发票。100万好像少了 QR code 之后，高雄说是8月19号，今年8月19号、哦、因为我们都知道他选举结束3个月内要那个结算嘛，对，所以他最多到4月结算，对，这是规定这样。4月结算可以拿8月份的发票去补吗？当然不行啊，我觉得如果这样可以，那为什么不干脆就是柯文哲记者会就是想上台就想说不好意思，我们差2000万的那个，我们有差额2000万，然后就开一张2000万的发票，就说好，我们现在补齐了，现场开2000万补齐了，然后一样是这个木可公司，对，就木可直接开个2000万。可疑账目又被四叉猫抓包，民众党透过发言人表示，这笔账是去年12月支付的款项，因为厂商漏开发票，所以善后小组要求补开。不过早在8月12号，木可就因为假账争议宣布暂停营运，一周后竟然还补开发票，甚至求财网页上还高挂木可征财的讯息。有网友认为是清算程序很忙忘了关，也有人狂酸大概是为了补假发票给民众党才增人，还有人帮忙加注，有应付减掉经验者刘家，甚至有网友直言木可就是民众党的党营企业。他就讲说停止营运，怎么8月还可以再开单据，让人真的会觉得说这是不是有做假账。整个连连看连起来，就是木可就是柯文哲直属柯文哲的公司。看来柯文哲声称要一次说明的记者会不但没能适宜，反而留下更多问号。民事新闻综合报道。